叶佳妮已经被警方带走，她本来还要坐牢的，不过是因为怀孕了才能监外执行。现在孩子没有了，她又持刀伤人，罪上加罪。如果周红林最后都没有活过来，他就是持刀伤人致死，重新审判的话，死刑估计是跑不掉的了。海玲想去住院部门口找陆东明母子俩的，接到陆太太的电话，告诉她母子俩回到了病房里，海玲便直接去了陆东明的病房。海玲小姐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我们四少爷又在发脾气，砸东西了，他能摸到的东西都被他砸了。那海玲一出现，陆家的保镖就向他诉说陆东明又发脾气。陆总怎么又发脾气了？海玲边问着边推门要进去。保镖答道，我们也不清楚。太太推着四少回来后，没2分钟，四少就开始大吵大闹，说要出院回家去。这太太安慰他，他听不进去，开始砸东西。海玲已经走进了病房，我要出院，我要回家，我不想再留在这里了，1分钟都不想留下。陆东明并没有躺回病床上，他还坐在轮椅上，因此他能自己滑动着轮椅，抓到什么就砸什么。病房里已经遍地的狼藉，就医生护士都在劝他冷静点。那陆太太对此是又急又气又心疼，陆先生则是一副习以为常的样子，默默地开始收拾满地的狼藉。陆先生，你还不能出院，再坚持一段时间就能出院了。你看你现在都好了很多，不能再……我哪里好了？我哪里好了？你们说说，我哪里好了？我这连自己走路都不行啊，那坐在轮椅上就叫做好了，在这里也是躺着，出院也是躺着。我要出院，我回家里躺着。陆东明其实是心情不好，海玲去看望他前夫了，知道周红林现在生死关头，看在他是洋洋亲爸的份上，海玲去看一下也很正常的事。可是陆东明就是心情不好，车祸后他的心情就没有好过，原本好好的一个人，整天躺在病床上，无法下地走路，时间长了，脾气再好的人也会情绪崩溃啊。东明，听医生的话，医生说你还要再住院一段时间才能出院，咱们听医生的话好不好？就陆太太像哄小孩子似的哄着陆东明，我不要，我要出院，我现在就要出院，你们不让我出院，我也不带了，我自己走啊。陆东明任性的拒绝，非要现在就出院。那他再次自己滑动着轮椅呢，想出去。海玲恰好进来，2个人差点撞上。陆总，你这是要去哪里？海玲问他。陆东明就绷着脸，恶声恶气的道，我要出院，我现在就要出院。海玲，你去帮我办出院手续，我要出院。在哪里都是躺着，我回家里躺着不也一样啊？海玲看看满地的狼藉，再看向医生，问着医生，医生，陆总提前出院可以吗？医生说道，陆先生其他伤已经好得七七八八，只有腿伤，按理说出院也是可以的了。陆先生坚持要出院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给他出院，不过不要太快让陆先生去做复健，要让他再休养一段时间才能开始做复健啊。听到了吧？医生说我可以出院的了，快去帮我办出院手续。陆东明立即催促着海玲去帮他办理出院手续。医生在心里腹诽着，你天天这样闹得他们医生护士也烦透了。提前出院影响不是很大，想出院就出院呗。那陆家有的是钱，也有家庭医生，那陆东明出院后，陆家也会请专业的医护照顾他的。医生，我儿子是真的可以出院了吗？那陆太太担心儿子出院后会出现意外啊。陆先生坚持要出院，就让他出院吧，回到家里养伤，他的心情或许能好一点。心情好了，康复的才快。既然医生都这样说了，陆太太叫保镖进来收拾病房，她和丈夫去帮陆东明办理出院手续。闹脾气的陆大总裁就交给海玲看管着，不让他再闹。终于可以出院了，陆东明的心情一下子好转起来，也不闹了，
就坐在厅里，安安静静地看着电视，等着父母帮他办好出院手续就回家去。海玲陪坐在一旁，却不知道在想什么。陆东明留意着他的神色，冷不丁问他一句：“你那个前夫还活着吧？”“还活着。”陆东明撇撇嘴说道：“命真大。”海玲默了默后说：“医生说他伤势太重，现在还没有脱离危险的，转入了 ICU 病房住一段时间看看。医生说他们已经尽力，他能不能醒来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渣男贱女居然也有动刀的一天。”那陆东明后面那句话是带着讽刺意味的。他呢，可以说是见证了周红林和海玲离婚前后的整个过程。周红林对姓叶的是很好，海玲出事后，周红林每次来看望海玲，都想替姓叶的求情。哇，涉及到儿子的安危了，周红林都还想保住叶佳妮，足见他对叶佳妮是真爱了。不知道事发突然，除了当事人，没有人知道动刀的原因。陆东明不说话了，敲门声响起，接着这病房门被人推开。妈妈，陆叔叔，洋洋欢快的叫喊声响起。听到洋洋的声音，就陆东明那张雷公脸都好看了很多。洋洋，海玲抱住了跑过来的儿子，看向了跟着进来的战印。战印解释的道：“洋洋说想陆叔叔了，坚持要来医院，我们当时又在半路上，便继续过来了。”东明，战印走到好友的身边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战印，我可以出院了，我爸妈去帮我办理出院手续，他们也在帮我收拾东西，终于可以出院，再在这里住下去，我就真的疯了，可能是被允许出院了吧。陆东明看到铁哥们后，都没有再摆脸色给战印看，也没有拒绝战印的进来。就算他像以前那样拒见任何人，在海玲强势的闯进来开始，战印等人也是想来就来。陆东明给他们摆脸色看，战印就会来一句：“有本事的，你站起来把我们都赶出去。”气得陆东明想跳起来跟好友干一架，无奈他还真的无法站起来赶人。战印看向大姨姐，见海玲点了点头，他才向陆东明道喜：“东明，恭喜你伤好出院，那我来的也是巧，可以接你出院。”陆东明说道：“在哪里躺不是躺呀？现在又不用输液了，回家里躺着，我心情也能好一点吧。若是可以，这辈子他都不想进医院了。”陆叔叔，你好了吗？洋洋走到陆东明的身边，关心地问着。陆叔叔今天可以出院了啦。陆东明把洋洋拉近前来，抱起他，想让洋洋坐在他的大腿上，洋洋却挣扎着要下地。小家伙懂事地说道：“陆叔叔的脚会痛，我不能坐陆叔叔的大腿上。妈妈说陆叔叔的脚受了伤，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好，让他不要坐在陆叔叔的大腿上。洋洋记着呢。”陆东明笑了笑，说道：“洋洋静静地坐着不动，那陆叔叔还是承受得起的呀。痛会痛，相较于刚发生出车祸后的那种剧烈疼痛，要轻了很多。”他再次抱起洋洋，让洋洋坐在他的大腿上。洋洋坐着都不敢乱动，时不时地问着他：“陆叔叔，你的腿会痛吗？”“会痛。”洋洋就下地。好。面对着懂事的洋洋，陆东明的心情非常好，脸上的笑容都多了呀。战印坐在一旁，看着一大一小在聊着天，海玲则帮忙收拾着陆东明的东西。偶尔陆东明看着他收拾的身影，眼底藏着他的爱意，但很快他就会别开了视线。战印，我公司里现在怎么样了？陆氏集团现在是由陆东明的哥哥暂时帮忙打理，可能是哥哥刚接手不熟悉吧，特别的忙，还是忙的没有头绪的那种。陆东明有时候会问一下哥哥公司里的事，哥哥的回答总是让陆东明无语至极。问战印还清楚一点，毕竟两家大集团深度合作，正常运转，陆二哥现在熟悉了点。
不像最初那样手忙脚乱。虽说陆家兄弟4人都有能力，但陆氏集团是陆东明的个人产业，一直以来都是他自己打理，在公司里亦是一言堂。他的哥哥们只知道陆氏集团已经跻身100亿集团之列，那公司内部的事情他们却是不清楚的呀。就突然间让一个不清楚陆氏的人接管公司，陆二哥是手忙脚乱了一阵子，现在已经渐渐上手，熟悉了公司的事务。东明，你好好的养伤，公司的事不用担心，除了你哥哥，还有我和苏南看着呢。陆东明嗯着，却又说着丧气的话，也不知道我还有没有机会再回到公司上班。东明，你别说丧气的话，你能好起来的，一定能好起来的，到时候好好的做复健，坚持下去，你能重新站起来。我和苏南还等着你一起去打球、骑马、出海呢。陆东明不说话，那复健才是最漫长的。良久，他说道，若是我下半生都摆脱不了轮椅，我就坐着轮椅去上班，就让保镖们跟着我，倒是没有太大的影响。会好的。战印鼓励着他，东明，你是个很坚强自信的人，相信自己，只要你坚持着做复健，绝对能康复的，医生都说你康复的几率很大。陆东明沉默，医生只是说他康复的几率是有的，却没有说他就一定能康复如初。陆叔叔加油呀！洋洋能听懂大人的谈话，他冷不丁地对陆东明挥了挥手臂，让陆东明加油。陆东明爱怜地摸了摸洋洋的头，战印说道，我姐盘下了一间饭店，重新翻修中，简单的翻修，很快就能正常营业。东明，哎，你看我姐都这么努力了，你可不能放弃啊。她的任你识不开了吗？海玲生意上的事从来没有和陆东明说过，他也不问。他想着他和海玲2个已经没有可能了，除非他能恢复如初，否则他都不会再追求海玲。若是海玲能遇到更好的男人，想到海玲会嫁给其他男人，这陆东明心如刀绞啊，觉得双腿也更加的痛了。任你时也还在开着，就他换了一种经营方式，就是以入股的形式让2位店员入了股，能分红，然后任你时就交给2名小股东打理了。他占股80%，签订了合同，又另外请了2名店员帮忙，他每天回去看看账就行，能腾出时间来打理新的饭店。海玲盘下的新饭店投资更大一点，他在任你时那里腾出来的钱以及那存款都投入到新的饭店里去。陆东明哦了一声，不说话了。他知道海玲是很努力赚钱，不过他努力赚钱不是为了他，而是为了给洋洋创造更好的生活条件。当然了，陆东明也希望海玲的事业越来越好啊。他的目标就是有一天能在餐饮界占有一席之地，他的任你时能开无数家的连锁店。战印抱过洋洋，然后将洋洋放下的，对洋洋说道，洋洋，你去帮你妈妈的忙，姨丈和那陆叔叔说说话。好。洋洋乖巧地应着。战印起身推着陆东明出去，他就推着陆东明在走廊闲逛着，边走边问着好友，东明突然间要出院是为了什么？哎，与周红林出事有关吧？陆东明默了默后老实地承认了，周红林现在也住院，他又是洋洋的亲爸，我不想海玲经常去探望那个渣男，他出院了，海玲拿钱办事的，也就跟着去他家里照顾他，就没有时间天天跑医院探望前夫了。战印就知道好友突然出院是有鬼的，他忍不住替大姨姐说话，你也说了，姓周的是洋洋的亲爸，我姐去看一看他，是看在洋洋的份上，他不会天天去探望姓周的。你想的太多，明明还那么在乎我姐，却总是发脾气赶他。战印，咱们多年老友了，别人不理解我，你还不理解我？你看我现在这样子，还怎么给海玲幸福？没得连累他，他现在为了照顾我呢，已经瘦了一大圈。况且海玲至今都没有爱上他，会照顾他
一是他母亲去求了海玲，二是海玲说为了赚钱，他盘了个新饭店，是需要一笔钱来经营运作周转的。对此，陆东明从来没有怀疑过海玲是拿钱办事。还有一点，海玲是在还欠他的人情，他觉得他帮了他太多，欠他太多的人情。战印叹口气说道：“东明，你就不能为了我姐坚持着复健？哎，早点康复吗？你真的愿意眼睁睁的看着我姐被其他男人追走？你要是真的那样想的，那我跟我奶奶说，给我姐介绍几个适合她的好男人，让他们见见面，若是擦出了火花，我和彤彤作为我姐的娘家人，铁定会让我姐风风光光的嫁出去的。”陆东明的脸色都白了，他在乎海玲，非常的在乎。周红林出事，可能性命不保了。海玲去看看周红林，他都吃醋，吵着闹着要提前出院，就是不想让海玲天天去探望前夫的。战奶奶也说过，有几个优秀的男人适合海玲的，她若真的能放手，战奶奶就给海玲介绍男朋友了。东明还没有试过的事，你先放弃了，那就真的一点希望也看不到。陆东明沉默了良久，说道：“战印，我听你的。出院后就去做复健，就只要我的双腿没有失去知觉，相信我还能站起来的。1年不行，2年不行，他就坚持3、5年，10年8年的，总有一天能站起来。当然了，为了海玲，他不能拖个10年8年，毕竟他们不再是18、20岁的年轻人。他和海玲都是30过的人了，他比海玲还大了几岁呢。加油，相信你可以的。周家的事，你可知道原因？”那陆东明被好友激得重拾信心后，便问起了周家的事情。那周红林不死，就是他最强劲的一个情敌。洋洋的亲爸呀。仅是这个身份，周红林就能借着看儿子接近海玲。我跟苏南说了一嘴，苏南为了满足他老婆大人吃瓜之心，早就去打听，应该很快就会有结果吧。叶佳妮被抓后，他在警方面前肯定会说出动刀的原因。周家发生血案，也在那个小区引起轰动。周红林当初和海玲离婚，就闹得整个小区都知道。如今发生血案，大家都关注着呢，警方那里会出通报的。互联网发达，那周红林的悲剧下场很快就会在互联网传遍。你不用担心，不管周红林是死是活，我相信我姐是不会再给他机会的了。周家人现在后悔，那是因为他们后来遭到我的打击报复，过得不如意才会后悔的。若是没有我出手报复他们，周红林不会丢工作，他和姓叶的说不定生活的美美满满，周家人又怎么会后悔？我姐也心知肚明，她是宁愿当单亲妈妈，都不可能再和周红林复婚的，你放100个心吧。那陆东明就算现在坐着轮椅，也比周红林优秀100倍。2位大总裁在外面闲聊，病房里面的海玲收拾好东西后，想着洋洋都来了医院，便带洋洋去看看周红林。周红林转进了 ICU 病房，现在不是家属探望的时间，洋洋只能被妈妈抱着在窗外看看爸爸。也就看了几眼，洋洋就被周母抱了过去。周母搂抱着唯一的孙子，痛哭失声：“奶奶，爸爸会好起来的呀，奶奶你别哭啊。”洋洋安慰着奶奶。周母把洋洋的头按靠在他的怀里，哽咽着：“是爸爸会好起来的，他一定会好起来的，洋洋，爸爸是爱你的，知道你来看他，他一定会好起来的。”洋洋窝在奶奶的怀里，幼小的他知道爸爸是爱他，但爸爸的爱不如妈妈的爱，爸爸会因为压一肚子痛就把他撇下，失信于他。不过爸爸现在都躺在病床上一动不动的了。洋洋就很懂事的没有把自己的心里话说出来。海玲的手机响起来，是海彤打给他的。就他走到一旁去听电话。姐，你还在医院里？带洋洋来看看他爸。陆总也要出院了，等会儿我们就回去。陆东明出院回家后，
海玲认为她可以不用跟着去陆家继续照顾她。那陆东明接下来主要是做复健，他新盘下来的饭店有太多的事情等着他去做，他也没有时间继续照顾着陆东明。周红林没死吧？还活着，不过未脱离生命危险。现在进了 ICU 病房，医生说他们尽力了，接下来就看周红林的造化。海童知道了周红林的情况后，对这个曾经的姐夫是没有一点同情的，不过是外甥的亲爸，他才会问上几句。不过呢，就算没有洋洋的存在，海童也会关注这件事的。他觉得这就是周红林和叶佳妮的报应。小军告诉我原因了，战印让苏南去打听消息，从警方那里知道了叶佳妮动刀的原因，警方也准备发案情通报了。叶佳妮是趁周红林午休的时候，那用藏在房里的尖刀啊，对着周红林乱捅的。这就是周红林一个大男人被叶佳妮捅成重伤的原因。叶佳妮流产后自知出了小月子，她就要重新坐牢，她想和周红林再要一个孩子。周红林体谅她刚流产，身体没有调养好，婉拒了她这个请求。叶佳妮却觉得周红林是嫌弃她了，想让她重新坐牢，再加上流产后，她遭到了婆婆和大姑姐的指责，心理压力很大，对周家人满是怨恨。她觉得当初是周红林先追求她的，她虽然也有错，却是一只手巴掌拍不响。若不是周红林老在她面前说姐的坏话，说和姐没有了感情，早晚会和姐离婚，她被周红林哄住了，她也想嫁到城里来，渴望在城里有一个家。周红林有房有车有存款，又年轻有为，符合她的要求，她才不要脸地插足周红林和姐的婚姻。现在过得并不好，她还要坐牢，她就觉得只有她遭到了报应，人人都在指责她，骂她是贱人、狐狸精、毒妇，而周红林除了丢掉工作，就没有再遭到报应，太不公平了。周家人还老是挑唆着周红林和他离婚，他说他害怕自己重新坐牢后，周红林会跟他离婚，再娶别人。他说他反正都不想活了，就带着周红林一起下地狱。凭什么过错都推到他身上？凭什么大家都是骂他，不骂周红林这个渣男呢？这就是叶佳妮对周红林痛下杀手的原因。周红英会受伤，是她有几分姐弟之情。看到弟弟被捅伤，她扑过去救弟弟，被叶佳妮捅伤的。听了叶佳妮动刀杀人的原因，海玲久久不语。姐，陆总今天出院吗？海童在电话那边问着姐姐，不是说还要住一段时间的院吗？陆总吵着要出院，他早就吵着闹着要出院的了。医生一直劝他，今天怎么都劝不住。问过医生了，现在出院也可以，回家后呢，静养一段时间才能做复健呢。海玲话里带着点无奈。陆总现在的脾气就像6月的天气，说变就变，却也能理解陆东明的心情。那换成他天天躺着，他也会发疯的。现在不需要输液了，出院回家静养问题也不大，还是回家好一点，每天能坐着轮椅出门走一走，散散心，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。哦，陆总的心情能好很多，心情好了，恢复的也快啊。海玲恩着，我已经帮他收拾好了东西。战印带着洋洋来了医院，洋洋说要看陆叔叔。既然洋洋都来了医院，不去看看他爸又说不过去。我现在就带着洋洋来看了看他爸，只能在病房外面透过玻璃窗看上几眼。海童对于姐姐的安排没意见，他说道：姐，我准备回去了，先不聊啊，回去再说。好，开车慢一点。海玲叮嘱了妹妹几句。结束与妹妹的通话后，海玲转身看着远处的公婆和儿子，老两口轮番抱着洋洋，对孙子的疼爱之情是从来没有过的。静默了几分钟后，海玲才朝前公婆走去。周叔、阿姨，洋洋爸现在这样也不需要你们照顾，你们先回去休息一下吧，吃点东西。海玲从婆婆手里抱过了儿子。
准备带着洋洋去接上陆东明，就可以离开医院了。他劝了老两口几句，但是周母不肯离开医院，他害怕他们一走，儿子就会被宣告死亡。虽然现在这样他们做不了什么，在医院里守着，若是周红林有什么变故，他们能第一时间知道。海玲，你不用担心我们能撑住的。洋洋说他就要上幼儿园了，都报好名了吧？暑假已经过去了大半，早就报好了名，9月1号就上幼儿园了。周母点点头，问了洋洋上哪所幼儿园，知道孙子上的是管城最好的幼儿园。周母想说什么，不知道想到了什么，最终是什么都没有说。海玲让儿子跟钱公婆说了再见，便放下儿子，牵着儿子离开。周父周母看着母子俩的背影，周母说道：洋洋上那么好的幼儿园，小宝只能在乡镇上幼儿园，一个学期5、6千块钱的学费，红英都哭说学费太贵。当初红林同意把洋洋给了海玲是最正确的决定。小宝能跟洋洋比吗？洋洋有个嫁入豪门的小姨，海童那么疼爱洋洋，不会让洋洋输在起跑线上的。别感叹了，洋洋始终是咱们的亲孙子。海玲姐妹俩把洋洋培养成才，洋洋依旧是叫着我们做爷爷奶奶的，是我们周家的孙子。周母一想也是，便没有再感叹孙子和外孙的待遇不同了。陆东明的出院手续办好了，他坐在轮椅上，有保镖推着他下楼。他的兄嫂知道他出院，全都放下手里头的事情，赶来接他出院。太多人关心着陆东明，又有保镖照顾。海玲边想去忙他的事情，他对陆太太说道：阿姨，陆总现在出院了，你们家里人多，也能照顾好陆总，我就不跟着过去了。我新盘下来的饭店在翻修当中，我想过去看看翻修的情况。陆太太其实是想海玲跟着一起回家的，有海玲在，哪怕小儿子依旧爱发脾气，也不会太放肆。看到海玲满脸的疲倦，陆太太心疼了几分，便说道：海玲，东明有我们照顾就行，你去忙你的是吧？不过你也别太累，这段时间你已经累坏了。他拉起海玲的手，感激的话说了一遍又一遍。阿姨，我们都是盼着陆总能好起来的，只要陆总好起来，我累一点也没什么。阿姨，那我先走了。陆太太松开了他的手，海玲牵起儿子的小手，就向陆太太说再见，带着洋洋离开了医院。海童从老家回到市里的时候，已近黄昏啊，那他先去了姐姐的租房，用姐姐给他的钥匙开了门进去，看到洋洋坐在大厅里看动画片，他边关上门边叫喊着：洋洋！洋洋看到是小姨来了，把电视遥控器一放，就起身跑向海童。海童抱起了小外甥，转了好几圈，姨甥俩都笑得很开心。海玲端着刚炒好的2盘菜从厨房里出来，笑道：彤彤，你回来的正巧。哎，我刚做好饭，快去洗手吃饭了。我是有口福的，还没有进门就闻到了香味。哎呀，姐，你都烧了什么好菜？海童放下了洋洋，牵着洋洋进厨房里洗手，看到还有2盘菜没有端出去，他洗好手后拿来筷子就夹菜吃，也喂着洋洋。海玲进来看到姨甥俩，好笑的道：坐到桌子上吃饭不行吗？彤彤，你都是结了婚的人，还像个孩子似的，让外面的人看到你这一面。又是铺天盖地的报道，身为战家的大少奶奶，一举一动都被人盯着的，一点小事情都会被人无限放大。如果不是战应户妻，海童都不知道承受了多少来自别人的明枪暗箭。我这不是在姐姐的家里吗？平时多少都要戴着面具做人，在我姐家里，在我姐面前，我还戴什么面具？就算用手抓着菜吃，谁知道？海童满不在乎的。自从知道战印是战家大少爷后，他看似还和平时一样，其实于人前，他不知不觉就戴着面具做人了，就尽量把最好的一面展现给外人看。
只有在姐姐家里，他才能卸下心防，取下面具，恢复他的本性，得到片刻的自由自在，无拘无束。海玲拿着碗筷出去，问他：“你是刚到的吗？那还是去了公司啊？”刚到的，路上堵车，耽误了一会儿。海童带着外甥出来，一回到市里，小飞就被军武少接走去吃浪漫的烛光晚餐了。战印晚上有应酬，现在小军怀着身孕，苏总很少应酬了，战印就忙了很多啊。我想着陆总出院了，姐肯定在家里的，就过来蹭饭吃，省得回家后自己一个人吃龙肉都不香。海童抱着洋洋坐在餐桌前，然后拿过碗先盛汤。管城人喜欢喝汤，每餐吃饭要是没有汤水喝，就总觉得很难下咽。海玲做的是家常便饭，猜到妹妹会过来吃饭，她才做了4菜1汤，汤是紫菜蛋花汤。洋洋，这是你的汤，先喝汤吧。海童给外甥盛了一碗汤后，又给姐姐盛了一碗，最后才到自己。喝了一口汤后，他喟叹一声，满足地道：“姐姐的味道就是不一样。在家里，厨师煲的汤也很好喝，但我还是最喜欢喝我姐煲的汤。”海玲笑道：“你喜欢喝姐煲的汤，可以经常过来喝。大鱼大肉吃厌了，就想吃普普通通的家常便饭。姐，陆总出院了，你还要继续照顾他吗？”海童关心地问道。“我想应该不用了，他家里那么多人，能把他照顾好的，我得打理我的饭店了。不过我明天休息1天，准备带洋洋去公园玩，他也快要上幼儿园了。正好我明天也想休息休息，不去公园玩了，我们回悠悠山庄去。山庄比公园好玩多了。”海玲没有意见，悠悠山庄是比公园建得漂亮，山庄里也有儿童乐园。洋洋每次去了悠悠山庄，都玩得不肯回家的。姐，等会儿我们去逛街呀。我给大家买点小礼物带回去吧。好，海玲爽快地答应了。姐妹俩如今都忙得很，已经很久没有一起逛过街了。晚饭过后又逛了街，晚上9点，海童才带着车的礼物回山顶别墅。战印9点半前会到家，要是他先回家，没有看到他在家，那家伙又得生气了。他是希望每天醒来，睁开眼能看到心爱的妻子，晚上踩着月色归来时，也能看到心爱的妻子在家里等着他。战印宠海童，海童何尝不宠着战印。快回到别墅了，司机减慢了车速，不久后就停了车，扭头对海童说道：“大少奶奶，有一辆车横着停在别墅门口，挡着去路了。”闻言，靠着车椅背的海童坐正了身子，望向前方，还真的看到一辆红色车身的跑车停在他家门口。门口的空地挺宽的，同时停放几辆车不是问题，但那辆红色的跑车却是横着停放，恰好挡住了别墅的大门。司机按响了车喇叭，那跟随着海童的2名保镖则是下车，走上前去，看到跑车上面有人，那跑车上的人在保镖进前后开了车门下车。就是个陌生的女人，她一袭红色长裙，披着波浪式的长风，从红色的跑车上下来，就如同一团火似的。小姐，请问你找谁啊？麻烦你先移车，这里不能这样停车，挡着我们大少奶奶的车子了。保镖呢，客气地问着陌生的女子，那名女子却是靠在车身上，然后从她的包里拿出一包香烟，她抽出2根烟递给2名保镖，保镖拒绝了她递过来的香烟。那女子也不在意，自己点燃了1根烟后，把包放回车上，再次靠在车身上，边吞云吐雾的，边对保镖说道：“我是来找你们大少奶的，你们去跟海童说，我请他出去吃宵夜，想和他谈一谈。小姐贵姓？”女子年轻漂亮，又是指名道姓要见他们的大少奶奶。保镖猜测这个女子是爱慕大少爷的，否则不会来找大少奶奶谈一谈。我姓段，
这个红衣女子不是别人，正是段芊芊。段芊芊对战印一见钟情，但被父亲骂了一顿，看似醒悟了，也很长一段时间没有出现在战印的面前。可是回家后，他发现自己始终都忘不了战印。一见战印误终身呀！父亲说过，在段氏集团与战氏集团合作期间，不允许他打扰战印夫妻俩，否则就放弃他这个接班人，改而扶持他堂哥成为接班人。不得不说，父亲的威胁让段芊芊这段时间都不敢造次。这2天，父亲出差到国外去，需要几个月才能回来。那公司交给了他和大堂哥共同负责。那没有了父亲在家里压制着，段芊芊忍不住相思之苦，独自前来管城。但他不敢去战氏集团找战印，也知道他去了也见不到战印，改而来见海童。他想当面跟海童较量较量，看看海童有什么能耐把他比下去。得天独厚，独得战印的深情。别墅区管得很严，段芊芊本来不能进来的，是这里的一位业主知道他是来拜访战家大少奶奶的，很好心的带着段芊芊进来。其实那个人就是不安好心，前来拜访战家大少奶奶的人，就算会被保安挡在别墅区外面，只要联系了战家的管家，管家安排人出来，访客一样能进别墅区的。段芊芊被挡在外面，一直没有战家的人前来带领他进去，说明这是不速之客，是不受待见的。那个人看似好心，实则上就是唯恐天下不乱，想看战印夫妻俩的好戏。看来战印夫妻俩的恩爱招来了不少人的嫉妒恨呀。段小姐稍等。一名保镖走回到海童的车子前，恭敬地对车上的海童说道：大少奶奶，那辆车是段小姐的。段小姐说她想和大少奶奶谈一谈。姓段的海童一下子就想起了那个给他家男人送花束、送新衣服、新领带的段家千金。面对忽然出现的情敌，海童不慌不忙也不吃醋，他下车走向段芊芊。段芊芊看到海童过来，依旧靠在车身上抽着烟，一副自己很酷的样子。段小姐找我的。海童站在段芊芊的面前，借着门口的路灯审视着他这个突然冒出来的情敌。上次他都没有和情敌见上一面，不知道段芊芊长什么样，今晚一见，倒是个美人胚子，美得很张扬的那种，加上出身又好，段芊芊高傲，会看上战印，觉得只有战印配的他，是很正常的事。海童敢说那些爱慕战印的千金小姐都会像段芊芊想的那样，认为他海童配不上战印，只有他们这些出身豪门的千金小姐才配得上战印。在段芊芊的眼里，海童怕是连给战印提鞋都不配。